近几年来，古装剧很是火热，深受粉丝喜爱。不过哭戏一直以来是在剧中最能体现演技的过程，也是最让观众最揪心的片段。好的演技能够引人入胜，让观众置身于情景之中。下面我们来看看当红女星们在剧中的哭戏片段，是不是感觉让人很心疼。古力娜扎在《择天记》的演技也还行，就是哭戏让人感觉有点尴尬。不过古力娜扎哭起来的样子还是挺美的，看起来有点像感动的哭了。关晓彤在《九州天空城》饰演易福林，相比古力娜扎的哭戏，这个表现的挺好，梨花带雨的模样不失妆容。赵丽颖在《蜀山战记》剧中的哭戏桥段，让观众看后有点怜惜疼爱。不过赵丽颖的演技近几年来还是有提升的。郑爽在《古剑奇谭》的哭戏，看起来还是不太理想啊，有点强行逼哭的感觉，而不是由内而外的体现出来。不过郑爽哭起来还是楚楚可怜的。迪丽热巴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的哭戏还是可以的，模样可人，让人心生爱怜，楚楚动人的模样，让观众揪心。总而言之，迪丽热巴哭戏还是比较惊艳的。范冰冰的哭戏，眼圈不红，光是有泪，眼神中悲悯感不足，这种戏更像是一种表演，这就是从小在艺术学校学习的结果。有时哭是不需要训练的，哭是对剧情投入的自然流露。刘诗诗在《仙剑奇侠传三》里面的哭戏片段，刘诗诗饰演仙剑中的龙葵，跳入熔炉时一抹忧愁的笑，此时的哭戏还是很青涩的。刘诗诗饰演仙剑中的龙葵，跳入熔炉时一抹忧愁的笑，此时的哭戏还是很青涩的。刘亦菲本来就自带仙气，无论怎么哭都是美美的，也是最让人心疼的哭戏。刘亦菲演技颜值双在线，自然的演绎加上本身的气质，将不同性格的角色诠释得很到位。还有粉丝表示对刘亦菲片中的多场哭戏印象深刻，刘亦菲的几场哭戏堪称虐心，其中单眼落泪的画面更让人惊艳。你觉得谁演绎的最好呢？